OK，PS5 耳机有一个把所有耳机都可以带有3D 功能的方式啊。只要进入声音这边，耳机3D 音效，那它现在是黑的，是因为你的手把还没有插上耳机。随便插上一个猫耳耳机之后，嘿，马上就亮了起来。可以打开来，然后可以进去调你的3D 的耳机的音效设定档，然后挑个你适合舒服的。挑完之后，你也可以拥有像PS5 原厂耳机一样的3D 效果。